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马克西，欢迎来到马克西说澳洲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我杭州游记的第三部分的内容啊。我们今天呢是来到了两处景点，其中之一呢是城隍阁。那城隍阁呢是位于杭州市的吴山啊，它是在吴山的山顶，进去呢同样是要门票的，30元。那本身吴山呢就是一个大型的风景区啊，有了这样一个城隍阁可以登高望远的地方呢，自然就更加加分了啊。如我们所见啊，它这个景点呢，这个城隍阁内部啊，有很多的记录杭州地方特色的历史文化呀，还有民俗风情的东西，包括呢杭州啊整个古杭州的一个雕塑群，还有刚才给大家看到的赛龙舟啊，还原赛龙舟的场景，以及呢杭州斗茶啊，还有杭州卖艺，在街上卖艺的一些场景，整体来讲呢也算是栩栩如生。那需要说明的是，这个建筑呢它是一个仿古建筑啊，它不是真正的古建筑。事实上呢，现在杭州市区内啊真正的古建筑呢是非常非常少了。举个例子，我之后会拍给大家的这个雷峰塔啊，雷峰塔呢也是倒掉过好几次了，现在的这个雷峰塔呢是在原址上重建的，也是属于全新的建筑了。整个城隍阁呢内部是7层啊，一共有7层，总面积是3800平米左右，高度呢是41.6米。其实呢杭州这几天逛下来啊，我发现这边最多的啊就是庙宇，还有就是这种塔楼，像包括城隍阁呢也是塔楼的一种啊，这一类的建筑呢非常多，有一些呢是古代至今啊，可能是翻新修复的，还有一些呢可能是仿古的啊。那总体来讲的话呢也算是值得一去的景点，不过呢我个人觉得啊，如果去了雷峰塔这一处不去的话呢问题也不大，因为雷峰塔呢有头拍头坐的杭州西湖无遮挡的景色啊，更加的漂亮。那这边从城隍阁望去呢更多的是杭州市区的景色，所以呢风景反而没有那么优美。远处呢虽然也能看得到西湖啊，可能呢也是由于当天雾霾的关系，确实呢不是特别的清晰。所以呢如果是特地来旅游啊，我觉得这一处景点确实可以略过。如果呢是杭州本地人啊，或者是常住的人口来这边爬山散散步看看景色，我觉得还是不错的啊。这里面重点要提的就是这个高倍度的望远镜啊，大家看可以看到很远，可以放大32倍啊，甚至呢可以看到远处小区的窗户，能看见人家在干什么，真的是相当的夸张。我在其他的塔楼景点都没有看到这么好用的望远镜。OK， 接下来呢我们来看看这个河放街啊。河放街呢全程是1800米，还是非常有名的啊，在杭州。它古代呢就是杭州的商业中心，现代的话呢也是啊。它现在给人家的感觉呢有点像上海的这个南京路步行街啊，就是说难听一点，本地人呢可能不太会去这边买东西啊，因为相对东西价格偏贵。那如果说呢是游客的话，来这里逛逛还是相当不错的。所以呢我的建议也是来这里逛逛，但是呢尽量不要在这边呢有大额的消费，因为普遍价格呢比外面要贵上30%甚至更多，所以大家千万要注意这一点。那如果呢在街上逛逛吃吃东西，我认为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那河放街呢属于杭州的老城区，附近呢是有通地铁有通公交车的，所以非常非常的方便啊。我建议大家呢有时间的话非常值得来逛一逛。好的，那这一期的视频内容就到这了，我们下期见。